为着要鼓励女性退休了后会当行出来，让退休的生活变较丰富，新北市的社会局有推动女力4点0的活动，伫淡水就有一阵退休的女性，因去出来做导览员，了解淡水的文化和好食面。另外，伊嘛也搬戏做演员，搬淡水女性的故事。我看迄个介牧师吼，安尼世界去传福音真无用。我吼爱来家找一个台湾空手来家斗3工。这出戏剧演员是一名退休的女性，演出淡水的故事。今仔日演出的是马街朴素的空手周昌明的故事。周昌明无机会读册，一直到阿嬷带伊去教堂，实在到马街，才开始认字读册。后来成为女学堂老师的故事，对故事当中展现出台湾女性的韧性。教会当时介牧师有办教育。长啊，我甲带去礼拜堂去遐读册捌字。长啊，伊有受教育，伊无白卡。了后，我即个阿嬷，我甲伊介绍好介牧师，做介牧师的家后。为着要鼓励女性伫退休了后会当行出来厝里，拿交朋友、拿探索费，新北市社会局推动女力4.0的活动，到今一定是第4档啊。针对2度就业妇女跟中高龄的妇女，然后我们让她们学习这个在地的女性的知识，然后让她们成为在地的女性导览员。那不管是她有没有未来要就业，那她其实在这边可以认识一些朋友，然后取得一些知识的内涵。除了介绍淡水的水，因嘛坚持用台语导览，将台湾本土的语言流传落去。我感觉会当透过这个活动吼，让咱的家长来参与，让厝里的囡仔会当甲家长斗阵来学习台湾台语。除了介绍淡水的历史，因嘛会介绍淡水的女性店家、美食甲景点。社区女学关怀协会嘛，希望未来毋但是培养女性导览，嘛会当举办男性导览活动，鼓励大家伫退休了后会当继续服务社会，互日子过了丰富，阁有活力。记者阿双柯敏哲新闻报道。